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地摊一线战士阿勇，职业摆摊8年了。以前眼镜店生意不好，选择了摆摊，因为喜欢自由嘛，懒散惯了，自由习惯了，再想回到笼子里，肯定受不了。还是那句老话，提醒新手，摆摊是有风险的，出摊是需谨慎。现在行情不好，这一期呢就简简单单的，分享2种本人真实做过的2种产品，赚过钱的，对，比较火爆的，应当火爆的，仅供参考啊。第一种我想说的就是那种平安豆钥匙扣，那个豆子是很大很大的。刚开始拿回来的时候也是抱着试试看的心理想法卖的，赶10月1号卖的货。因为那个时候吧，城里的闹市区，还有就是步行街可以摆摊，城管他不管不严。那个产品属于是新奇特，广告录音比较好，能吸引人，配上大悲咒音乐很有代入感。雕刻的是12生肖吧，这玩意儿就是傻瓜模式的产品，只要会收钱都可以卖。那个时候在12年左右的时候是相当火爆的，火爆程度可以这么说，数钱都没数数。那时间一个人买，他给家里人买，一买就是多折寿买5、6个、8、9个，是吧？可以用说数钱都数不过来，直接就往包里揣，回家就是慢慢整理嘛。5块钱那个时候都是小票来形容。早市夜市都卖的相当火爆，一个早市能卖个1到2千，不断人一直围着，一直围着。一个夜市也能卖到1到2千块钱，5块钱一个卖的是，不论年纪，购买的人那是超级多，围的人关的人挺多的。那个时候就不像现在摆摊的跟风挺严重的，卖了将近10个月吧。对，在我这儿也卖了，去其他城市也卖了。你们猜一共卖了10个月，卖了多少个？现在不推荐大家这么做，因为也过时了。第二种呢，我想说的就是我以前14年卖过的一个产品，也是相当火爆了。不过这个东西是吃的，刚开始出来这个产品，超市干货店、干鲜店都没有卖的，因为没有这个货很少。1斤这个海带是1斤能泡6斤左右，它不是腌制的，是没有盐味的，卖20块钱1斤。菜荒的时候是非常好卖，还有下半年，因为我这边炖汤的人比较多，还有那些面馆啊，他必须要用这种海带，海带清热嘛。每天早市赶集啊，对，都能卖100斤左右，总共可能卖了5吨左右吧，可以用供不应求形容。火了1年吧，最后卖的人太多了，好拿货了，最后价格低了就没做了。懒人支架那时候卖10块钱一个，也非常好卖。那时候跑到夜市，还有就是学校的宿舍的那边去摆摊的时候，一晚上能卖个100多个。最后我记得是元旦的时候，最多的时候卖过370个。10块钱一根，最后只剩了4根烂的回来了。那时候生意也相当好，对，卖的坑货也遇到不少。时间有限，咱就不一一细说了。总之，摆摊很辛苦。等你赚了第1桶金、第2桶金的时候，你的信心就比较爆棚，更加有信心。不过机遇都是给准备的人的，没有无缘无故的爱，也没有无缘无故的恨。曾经的火爆不代表现在火爆。我说的这几样产品仅供参考。卖一样好的产品能增加信心，再卖一样火爆的产品能更加信心更加强，卖一样坑货的产品就能丧失你的信心，这就是出局了。记住，摆摊是有风险，出摊需谨慎。这一期视频我就简单录到这儿了，下几期有时间的话，我再分享一下我现在正在卖的产品，还有一直在卖的产品，好不好？有喜欢的点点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